大家好，我是小天。今天我们来个客户家修一台威力的洗衣机啊，显示故障代码 F1。威力的洗衣机分好多种，像它这种变频的话，就多一个故障，就是说它的变频板故障，直驱变频板故障。如果是不是这种变频的，那一般就是它的水位传感器故障啊。而且它这个当你打开电源，直接启动。它下面这个波轮呢，按照道理应该要转2圈，就进水，对吧？但是它这一个你给它启动以后，看到没有？它不会马上报警，也不会进水，下面的波轮也不转。像这种情况的话，我之前跟大家说过，如果是水位传感器故障的话，一般你一开机，它会立刻报警的啊。那么像这种情况的话，一般它这种带变频的这种，一般变频驱动板的故障居多。那么水位传感器我们都不需要拆啊，我们先把插头把水给它断了，先将后面的背板先给它拆开看一下。我们将洗衣机的这个背板拆掉啊，就发现它这个有个孔，这应该是个老鼠咬的啊，原来是没有孔的，对吧？直接将这个背板拆了，拆了就发现这个里面好湿漉漉的，而且呢，板先不要检查，就检查它这个线束，里面有一包水。估计就这个水啊进行短路，而且里面杂质很多，看到没有？我们先把这个线路看一下，看是不是受潮了，先把水分擦干，然后试一下机啊。板的话我们先不拆，因为它 F1 的故障肯定是变频板有问题啊。但是我们先把这一个水的问题解决了，等一下可能还会要查一下，看这个水是从哪个地方漏出来的，先把这个问题先给它解决。我们就将这个袋子拆出了啊。倒了一袋水呢，还有没有倒干净的？就这个线束啊，刚才几乎全部都泡在水里面去了。然后这是插头啊，拔开看了一下啊，还没什么事。这边拆开，里面也没有霉断的现象啊。现在那我们先不管，先搞个纸巾给它擦干，等一下再搞个吹风筒给它吹一下，试一下啊。我们就直接拿个吹风筒啊，直接给它吹干。插头里面也给它吹干啊，然后将插头插起来，然后再试一下机啊。像这种通讯故障的话，我不止一次的跟大家说过，先要检查连接线有没有受潮，就说插头这些短路的现象全部都要检查啊。这我们直接插起来给它试机看一下。现在插头我们插上，水管这些先不接，先直接把插头插上啊。然后我们就直接先给它开机试一下。我们开机以后，它这边就空转了几下，对吧？说明很有可能就是那个线短路连接不好啊。因为刚才我们就直接跳故障码，它也不转，对吧？所以现在很有可能就是这个毛病了。等一下我们再看它进不进水哦，水管没直接，没事，我们等一下听这一个进水阀的声音也是能够听出来的啊。那现在就这种嗡嗡嗡的声音了。你现在把水管给它接上，它就肯定进水了啊。然后我们再将龙头打开，它就已经在进水了，看到没有 ？F1 的故障代码也消失了，就是这么维修的，很简单的一个视频。就是那个水泡的，我估计。对，就是水泡坏了。好了，这一期视频就到这里了。大家如果还有什么家电方面不懂的，可以在评论区留言，我看到的都会第一时间回复的。感谢观看，再见。